在夕阳余晖时，光着脚丫子站在海滩上，看着光影的变化，是否稍稍带点惆怅感呢？来到乌石港北面的外澳海滩，每当晨昏时，一片黄金海岸就会映入眼帘，看那海天一线与美丽的龟山岛，就能让心情愉悦开阔。这里拥有一片湿地沙滩，可以尽情奔跑或玩沙，也可以不脏脚地沿着堤岸散步。绵延海滩有冲浪及香蕉船活动，进山顶上还有飞行伞基地，成为新的陆海空三域活动好去处。还等什么呢？跨大你的步伐，赶快往海边走去吧，让沙滩与大海替你好好放松身心。